是公视第一台，刷落来请收看咱的新闻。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4月7日公视第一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咱先来看今天有什么新闻重点。行政院长邓英台下晡2点邀请立法院长韩国瑜跟拿立北3个党团的干部做伙来参详对顶关税对策，韩国瑜无出席。交通部处长伫立法院表示讲，行政院已经决定代替票价的调整方案，按算今年6月23开始起价，要起20%.8%。麦当劳一个设立的主管洪指控性侵工读生，造成受害未成年少女行地路，树林地检署认定罪嫌不足，无起诉处分。来看美国要起对顶关税，造成全球的股市拢呈升顺，台股早起一开盘就落2000多点，收盘嘛落破2万点，是史上落上济的一日咯。超过上千种的股票拢落，台票的汇率嘛落，日本的股市早盘嘛落8.3%，嘛先暂停交易10分钟。韩国股市嘛落超过4%，过程中嘛暂停交易5分钟。美国总统川普宣布对等关税细节后，周一台股一开盘就出现大跳水，点数从开盘的20153点跌破2万点，下跌点数更一次超过2000点。加权指数开盘一路急杀超过2000点，博幅超过9%，创史上上大博幅。宽达股、台积电也难逃股灾，开盘淡薄超过9%跌停，股价报到848块。对金管会伫开盘进前，实施调整每日盘中借券卖出委托数量，加用券保证金成数稳定措施，股民有无同的看法？本来就是让它自由的公平交易，这个本来就是市场嘛。亏钱的人今天政府护盘也护不到，他会成不亏啦。分析师表示，因为初七的台股毋但是大盘落盘，各类股也拢有落盘的走势，是系统性的风险。上季市更较有超过1000档股票落盘，显示流动性出现问题，有价卖压会延续到七八，会出现这样大的波点，主要是因为川普对台湾的关税税率超出市场预期，也个超过台湾的竞争对手日本、韩国，台股才出现淡薄补盘的态势。这样的一个卖压呢，我认为最快可能也要等到明天才会宣泄完毕。急跌下来的时候呢，它会有一个急速的反弹，它可能会是一个短波段的一个低点，但是一个中长线的一个低点，是不是在这1-2天就浮现？这个需要时间观察。这波关税战引起的全球股灾，毋但是美国持大损失超过6兆美金，日经期货指数开盘10分钟，波点都超过2500点。台湾交易所触发期货熔断机制，韩国综合股价指数也大波暂停卖单交易，市场关心咱国会安怎应对？我们严阵以待，那相关的措施我们都会提出及时的措施。虽然我们是以1个星期这样子的角度来去执行我们现在的计划，但是我们每天都在密切的观察我们全球股市的一些影响。面临清明年假了后第一个开盘日，国内出现股汇下杀，新台票汇率卖贬值一角时落地33块花，创超过9年来上低水准。有分析师表示，若国安基金启动进盘护盘，有机对市场会有鼓励效应。公视新闻采访报道。总统赖清德讲要以零关税开始来谈判，也毋过民众党团是认为零关税恐惊严重冲击到台湾的产业，要求政府说明零关税会当换到啥物。国民党团是认为爱善用亲像是台积电这优势的产业去甲美方谈判，若成功才个继续大投资、大采购。谈判关税可以从比照美加墨自贸协定，从台美双方零关税开始谈起。
面对美国对顶关税冲击，罗总统采纳这次5大策略行形，强调未采取报复性关税。个别调台美零关税开始讲，积极解决存在真侪年非关税贸易障碍，希望促使台美谈判更加顺利。行政长杜英泰7日下晡，佮邀请国会纳入被党团三长共商国事，暗过民众党要求专程直步，也有行政院也个立法院专案报告，说明对美国交涉的进度。从零关税开始谈，大家可以仔细的想想，对台湾的产业会造成多大的冲击。全体的台湾人有权利知道我们到底换到什么。善用我们这些目前优势的产业来对美谈判，必须谈成了以后，才能够让大采购、大投资进一步的往前迈进。那也佫要求罗总统爱召开国事会议，邀集朝野共商，那被也讲声向政府发声，今年政府善限省内钱应该加做进行方案的基础，也要求立下停止大罢免。暗过民进党团前会果然伫面前，朝野拢家伫不设政治前提之下，一致对外正向讨论，支持行政部门提出的改方。不应当把重要的国家、重要因应国际变局的时刻来绑上任何政治的议题，我们不乐见。所以希望是不设前提的，大家一致对外的正向讨论。仍然向在野发声，希望因提出更较侪有建设性的建议，将强度难关。另外，在野要求行政部门到立院专案报告，甚至感觉880亿可能无够用，爱阁增加。我需要强调关于理性来讨论，希望立法院长韩国瑜赶紧接一朝野来协商。公视新闻采访报道。下晡2点，行政院长杜英泰嘛邀请立法院长韩国瑜佮纳入北三党的党团干部做伙来参详对顶关税的对策，也毋过韩国瑜伫时间上无法度配合，无出席。这行政也不是有来你做啊，真的。行政院邀请三党党团的干部来行政院讨论因应美国对顶关税对策，毋过一开始民进党团的总调郭建民就对布昆基的座位来表达不满，嘛受到邀请的立法院长韩国瑜嘛因为时间无法度配合，下晡无出席。也毋过韩国瑜是发出明仔下晡2点半的朝野协商的通知，要来针对对顶关税影响，邀请行政院长来提出报告。下晡行政院伫会议前来安排直播，也毋过这会议的过程是无对外来公开。再来看，针对美国对顶关税冲击，基隆、双北市、有桃园、甲新竹县市、甲苗栗7个县市的首长，嘛串联要来讨论应用的办法，要来协助企业取得中央的资源，减少影响哦。台北市长蒋万安嘛表示讲，这礼拜就来召开基北桃4县市的会议。桃园市长张善政嘛亲身来出席行政议会，来反映业者的需要。台南市政府嘛表示讲，会来整理受到影响的农产品甲传统的产业，要来协助辅导业者开发美国以外的国际市场。美国总统川普推啥关税政策出来，唔那震撼全台湾，尤其面对8亿开盘的股市震动，互民众真惊吓。台北市长蒋万安已经组成影响美国对顶关税跨局处应变小组，切切率队拜会产业了解需求，也主动敲电话予基隆、新北、桃园3市长，决定这礼拜开基北北桃首都圈4市长会议。团结是当前唯一的正道，很多企业反映。他们被暂停订单、撤单，接下来可能发生的轮休、无薪假等等。台北市我们是不是可以结合其他县市，共同交换意见，拟定很多各项，包括短期上工的计划。蒋万安也看到基北北桃各项招商会受冲击，发声出来去也协助企业争取外资。新北市是强调会严守物价稳定，个别严防企业滥用无薪假甚至大量裁员。桃园市长张善政表示，除了基北北桃平台对接，当时联络德苗首长联手维护桃德苗科技农大的发展。现在正是我们桃竹苗大溪谷推动启动的重要时刻，4个首长一起把这个地方产业所面临的困难能够会商一下，
谈出比较具体的方向。我们主动来跟新竹科学园区还有中央来去做一个联系，那保持相关畅通的一个讯息。那针对中央目前提出了880亿的相关的一个补助计划，那我们也希望能够优先盘点相关受冲击的产业。南部县市同款唔敢大意，尤其台湾的五桂鱼甲蝴蝶兰，拢是以美国是上大出口市场，台南阁是全台上大产地。市长黄伟提强调，以协助辅导业者开拓美国以外国际市场，确保台南中小微型企业的命脉。包括汽车零组件，包括其他的产业，其实都会受到或多或少的影响。地方也协助他们去参加美国之外的一些公祭居展，有些展览费用我们可以帮忙他们出一部分。总之，要 MIT Made in Taiwan 的这个品牌能够擦亮。黄伟提也有去会同时动用地质有备金，全力协助台南产业拄回。即马各县市振动起来，都惊川普的37%对顶关税会冲击产业的经济发展。公视新闻综合报道。赖总统强调讲，台美谈判会对零关税开始，也毋过有经济学者是认为，美国政府即马财政的压力是真严重哦，关税是因重要的财源，所以零关税会是一个真大的挑战。有学者嘛建议讲，会当对台美自由贸易协定开始来进行谈判，嘛强调讲，亲像是美猪、美牛、汽车零关税，这条也得爱先有共识。面对美国政府加关关税的冲击，中央组谈判小组来应对。上届关键的关税谈判的部分，初步表示会当比较美加美自由贸易的协定，为台美双方零关税开始来讨论。他们已经对美国的产品这么友善，是零关税，但是呢，为什么还是要配合这么高的关税？其实还是来自于就是瑞士对美国它有顺差，那我们台湾的情况就是类似就是因为我们有高度的顺差，所以我们现在呢，就是我们主动调降关税了。我觉得这个局势，学者对零关税的看法是无啥乐观，因为美国当咧准备降税，就要有财源，而且财政赤字严重，债务济。像是川普政府真要义贸易的逆差，关税政策都是希望有更较侪制造业来投资美国，所以关税嘛是趁钱的手段。学者颠倒强调讲，底牌先卖现出来，要甲投资当作是谈判重要的字啊。现在这个机会，你跟他谈零关税，就是实质的自由贸易协定。只不过说谈完之后，美国不会跟你签一个书面叫做 FTA 这样而已。不过，因为越南政府表达可能要甲关税降做零，得到川普正面的回应。嘛有学者支持台美谈判实际上的自由贸易协定。不过嘛强调讲，咱国内美国猪肉甲牛肉等等的议题，可能爱先达成条约的共识，是目前爱先解决的问题。另外，美国嘛公布关税合约第9903.01.34条的规定，销去美国的商品，美国生产的价值占20%以上，就会当免附加关税，包括高阶智慧型的手机啊、服务器是上界有可能的。从欧洲跟日本过来，那最近还有一些车辆是从泰国。那这些地方反而是说我们的进口车主要的进口大宗。那如果你对美国开始进行零关税的时候，其实对于这些国家你不采取零关税，其实别人也会来抗议啦。所以零关税事实上对于台湾的汽车产业来讲是一个比较大的冲击。也那高关税产业，汽车大升受到关注。有学者建议讲，先讨论汽车零件的货物税，这是第一要紧的。不过台湾是以外销为主的国家，关税议题牵连的产业甲层面是真宽。各界拢真关注。公视新闻台北报道。美国总统川普要对台湾扣32%的对顶关税哦，咱的政府要提880亿来协助产业减少冲击。劳团是发出声明，呼吁政府要有具体措施，唔通互资方摕政府的补助，又搁非法来改聘劳工。业者辛苦市的五桂鱼只鱼啊，都是要销去欧美市场赚外汇。台湾的五桂鱼销去美国占比上大。即马美国总统川普宣布要对台湾扣32%的关税，面对竞争对手巴西，敢若被扣10%，竞争力大受影响，业者拢真烦恼。最担心的一点就是说，当我的无锅鱼关税那么高，美国人还愿不愿意吃？他搞不好转吃其他的鱼。那如果转吃其他的鱼，那无锅鱼的市场就会衰退，它的市场会消减。我们担心的是这一段。除了农业的五桂鱼、鲈鱼在出口农产品，包含金属机械、汽车零组件等的工商产品，出口拢受32%关税影响。
面对产业界黑地冲击严重，会影响劳动市场，劳团特别发出声明，呼吁政府提出具体稳定措施。以及对于这个劳动权益的保障的部分，应该要更明确的表示，只要有拿到补助的这些企业，应该要去做一个资讯的比对，这些违法资遣或解雇员工的这一些事实的话，我们就不应该。面对可能的无薪假或者是失业的情形，劳团无希望资方倒手摕政府的补助，假手违法解雇劳工。劳动部是推出安定就业的措施，协助就业机会受冲击的劳工。万一有冲击比较大，部分的劳工有面临到失业的状况，我们有对应的方案。如果有企业雇主愿意来雇佣的话，也有一些薪资补贴来鼓励雇主来雇佣再就业。除了补助企业请失业的人，劳动部也规划提供无薪假的薪水补贴，也会结合非营利组织，创造就业机会。设备也设60条专线，提供咨询，提供劳工上大支持。公视新闻采访报道。交通部处长今仔日立法院交通委员会是表示讲，行政院已经决定代替票价的调整方案，按算今年的6月23就要开始起价，起26.8%。全球关税前局势加悬，国民的钱包也先求水。国民党立委廖先祥伫立法院交通委员会问问交通部处长吴胜元，国内经济伫短期内有遮尔大的波动，敢是会影响代替票价调整的方案？针对这点，吴胜元表示，行政院已经核定票价调整方案，新的票价按算伫今年6月23实施，平均起26.8%，一次20多%。其实民众会感觉是非常大的一个改变。我会建议啦，就是说逐年的来提升。如果以短程来讲，我们所谓 T Pass， 所以它其实并不受短期，这我们通勤的并不受影响。假设你没有加入 T Pass， 又没有 T Pass 的时候，比如以台北到板桥，大概就增加7块钱。比公车、比捷运都便宜。廖先祥认为讲，票价起的幅度应该考虑社会观感谨慎来评估。不过，吴胜元表示，起价方案已经有顾虑到社会接受的程度。因为对民众来讲，除了车票的计价以外，坐代替安全问题嘛真要紧。有立委质疑讲，代替今年发生5件停车不当的事故，即马行车指导员会去驾驶室来临检查手机啊，这个代志造成员工的反弹。代替要安怎来修正？有工会的代表受访认为，突袭检查会增加驾驶员的压力。那我很好奇，到底这件事情你们未来要怎么做？应该要去设置这个影音这样记录一个问题，因为包括北捷啦，其他的大概都有设置。我们后面会来继续跟同仁来沟通。吴胜元否认临检的讲法，是列车歇伫车站了后加强稽查，未来考虑要按影音设备来记录。不过，安怎兼顾代替员工的运输，甲咱国民众交通用车的安全，也要甲员工沟通甲讨论。公视新闻台北报道。诈骗的步数是800块，向医疗器材嘛摕来诈骗。台北一个70多岁老大人去银行要汇200万哦，讲要买医疗器材，也毋过哦，银行的行员实在去了解，认为这老大人有可能是哄骗，所以就去通报警方。因为我们一般签合约都会手写，后面再加盖你自己的印章。不是，问题是说它大概是比较便捷一点啦，是这样子啦。哎，因为我们都是用LINE来传讯息嘛。是哪里认识的？我们是老朋友了啦，已经是很久的老朋友了啦。虽然这老大人讲哦是朋友，熟要怀疑袂有问题，也毋过警察发现讲，这2个人差40多岁哦，无啥可能是熟识真久的朋友，而且合约甲正式契约嘛无啥相共，这应该是诈骗，一直考劝老大人哦，才无好去互骗去。再来看台南市第1分局有警察徛名指控分局长接受议员的拜托。第2月份的时候，有一个民众车祸，这个民众是认为边仔违规停车的车主嘛应该爱做笔录，也毋过警察是讲毋免，这个民众就去向议员来订情，落尾这个警察是封记惩戒。分局强调讲，虽然有接到议员帮民众来订情，也毋过主要是内部的检讨认为讲，违停嘛应该爱列作当事人，佮因为这警察对民众的态度嘛无介好，所以才记惩戒。这边是什么？红线。这边是什么？路边变线。如果没有所有的车都可以随意停在这里，那我要红线干嘛？
台南市议员陈黄宇展示肇事机车车主的行车记录器，影片当中机车头前的乌色车辆缓行伫红线边啊，倒边的车辆靠近边线，女骑士驶过汽车，但是有人靠近开车门。后头摆弄到路边的车辆，事故发生了后，第一时间女骑士甲家属要求边仔这台车辆要写入笔录，而且列做当事人，互处理的员警拒绝。后续员警封记一支新界，旧名甲网红指控是因为台南市议员来关税，才会互员警封处罚。他只要陈述的是有可能有因果关系，麻烦将笔录写上去。不网红指控关税议员召开记者会澄清，交通大队即是表示，处理事故的时阵，相关规范拢有讲应该甲双方当事人有利的证据拢写入去。第一时间嘛，请员警爱补充，毋过互拒绝。分局表示，员警封记新界是因为对民众严肃不当，不会议员关税来施压。他拒绝把列入当事人的部分，然后另外在做第二次笔录的时候，因为言辞不当，然后我们查处后才会合并来跟他做申诫的处分。交通事故它是一案牵涉多位当事人，所以这更不可能会让议员有关收的条件。其他员警讲，有当时有面对关心民众违规互开单的状况，毋过车祸事故较少，因为事故牵涉较侪人，随时互检视，较无可能有这个关税的状况。公司新闻王刘婷、陈显坤台南报道。来看麦当劳一个设立的主管互指控权势性侵工读生，造成受害的未成年少女行地路。士林地检署调查，今仔侦结认定讲罪嫌不足，以无起诉来处分。去年底这个受害少女的妈妈发文指控讲，囡仔伫麦当劳工讨的时阵，互主管性侵。麦当劳内部的调查虽然认定讲性骚扰成案，这个主管嘛已经向司透露。也毋过另外针对性侵案件，检方今仔侦结是认定讲罪嫌不足，无起诉来结案。那少女的妈妈不好，伫10天内会当申请在议。再看花莲的秀林乡东门村传出讲有狗仔攻击人，在地民众是反映讲附近有一户饲真侪只狗仔，捌咬死过猫仔攻击人哦。伫4月初2，阁有一个囡仔，就互其中一只亲像是比特犬的狗仔咬着伤。监视器画面下，当看到一个囡仔行伫大路，背后突然冲出一只乌狗攻击伊的骹腿，边仔大人赶紧冲起来阻止乌狗，才无继续。也毋过，查甫囡仔送上去病院急诊，腿肚受伤，添16针。他们是想上厕所，突然冲出来，然后咬我。我那时候太黑，我还以为是这样皮这样子剥开了。好几次啦，村民都有在讲啦，因为就是有很多人就是有被咬过。然后后面他们有没有处理，他们怎么作为，我们也不太清楚，就是他们还是会放出来。那呢，附近的村民表示，这个人饲的3只狗拢真歹，其中一只也亲像是比特犬。去年这个狗就咬死过厝边的2只猫，双方各上法院了后，虽然已经和解，也不过起诉传狗散步有完无甲收啊，通报动保署，亲像嘛无效。对，因为8月份就发生了，那我报案的用意就是说，不要让这个事件继续发生。那这个行政效率慢到现在，你看现在4月2号又有小朋友被咬伤了，所以我觉得很心疼啊。东西部防疫所表示，去年3月8月，咬死猫的案，因为电院裁罚不起诉，后手会将惹事的狗仔变成攻击性的狗仔立管，也不过4月初2佫发生攻击人的事件，会随先派员去将狗仔扣留。针对肇事伤人的我们会进行予以扣留没入。另外的2只犬，我们一并会把它列为攻击型犬只，也就是要求饲主外出的时候一定要系绳牵那个戴口罩的部分才可以外出，那否则的话会处以3万到15万的罚则。因为比特犬是管制狗仔，动保署强调会启动辨识系统比对，也不过受害厝边表示。今次比特犬并不是重点，这个狗仔拢有攻击行为，也不过饲主煞无善尽管理职责，这是这条巷仔上恐怖的代志。公视新闻采访报道。再来看，今仔有家长出面指控讲，彰化市一间私立的幼儿园，一个细站的教保员亲像虐待囡仔，至少造成4个囡仔受伤。也毋过，教育处的调查报告是以无监视器翕到、无直接的证据做理由来结案，互家长无法度接受，嘛要求市政府要爱扩大调查。
查某囡仔私密的所在种起来，验伤发现有着伤。另外一个查甫囡仔是尻川口扭皮，因为会痛，校公无爱洗身躯。两个囡仔家长4月初7出来指控，家己的囡仔读中华一间私立的幼儿园，去年11月就讲尻川会痛，情绪真无稳定。去病院看，发现代志无单纯，怀疑是一个姓曾的女教保员来锁定。不过教育处调查，今年3月报告说公无敢失去为民作证，就安尼来结案。家长批评讲伤过落错。感觉就是一小块肉被指甲抠掉的感觉。因婚医生说，这会不会是骑滑步车造成的？那医生说，因为他还有穿尿布，所以不太可能会有这样子的伤口。他会晚上会一直做噩梦，一直尖叫。甚至于会一直叫着那个施暴者的名字，一直说不要不要。家长报案，家己调查发现，还有另外2个囡仔嘛同款有着伤。中华县教育处表示，去年底接到横所校安通报，就聘委员成立调查小组，调监视器甲横方的人员访谈。不过因为无直接的证据证明囡仔的伤势是女教保员造成，就安尼结案。不过认定横方的教保员无积极沟通，无做训练，才违规的行为，依照违反教保服务人员条例来处罚。他们的之前训练，还有幼儿照护的一些流程，那还有就是可能针对那个2名大班老师的有效沟通上的部分，我们是有还有相关的疏失的部分，我们有除了县府有裁罚6万元以外，我们也函文督导该园历经改善。远方到这个进前无对外回应，管府强调讲，姓曾的教保员伫今年1月初4已经离职，说落来会无定期去稽查。家长讲，毋是单一的个案，查证若有影会当处罚。也家长是要求管府重新扩大调查，希望莫阁有囡仔来受害。公视新闻综合报道。来看华人的台北线中环公路，因为进前的地震，佮加上这几天连续落雨，一直有崩山。昨早起，伫181公里山界整修工程，有一个工人在操作机械的时阵，无细力人就对驾驶座飞出来，互机械跌掉的，当场就无心跳，嘛无喘气，送病院嘛救无回来。台北线中华边道因为连续大水雨，加上前几天的嘉南地震影响，9.2公里所在对市民连假头一天就出现路石崩落，抢修人员清理时要随时注意落落大石头，情况真危险。那开动机械的工人真烦恼，连监看安全人员也真细腻，将有伫市民连假最后一天开放车辆来通行。然后开始塌方，那加上这2天的下雨之后，它整个塌方。有极具严重。那个边坡其实我们用空拍机看过，它上方高达了300多公尺，那整个坡面上都是还有浮动的土石在上面。那我们现在已经加注一组人马，要开始往下做一个临时保护的喷浆，那同时也会在道路上做持续的清滩。不过，相关伫台北线181公里所在的修路工程，初6早起，挖11点外开始发生意外。石头那个大的那个几太大的太重了。他是要挖到哪里放？这边。他就是要丢旁边而已。这大的那个太重了。一个卡拉机敢若用石头挖伤多伤重，机械手骨挡袂牢，起向头前，煞并且司机对驾驶座飞出去，扫这边坡的栏杆甲怪手夹掉咧，当场无性命迹象。有工程车翻覆，人员有受困之情形。我到了现场后，发现患者无呼吸、无脉搏之欧卡氏患者。我们人员将伤患脱困之后，由我们新序脚踏车送往国军805医院。哇！根据了解，这10波人是这工程的工头，正伫做泰鲁阁国家公园管理处边坡工程。不过，几件事故详细发生原因，由原等待警方甲劳动检查单位进一步调查。气象署讲，虽然这2天水气减少，不过北部有17落雨，到拜三拜四方面瓦群，又要注意雷阵雨，就惊落雨继续有落石。公路局也呼吁非必要，且唔通入去山区的道路。记者综合报道。来看清明连假有来民众烧酒去花莲爬山，伫初5要落山的半路过客的时有一个人去互溪水冲走。伫初5的暗时，伫水尾找着人的时阵，人已经不幸过往了。消防局是表示讲这阵人嘛无申请入山的许可，会来处罚。
搜救人员到电波山丘的遗体，顺河道向山脚撤离。花莲县消防局初五下晡3点外接到报案，有一个姓王的女山友，当日下晡点外渡过陆路溪的时阵，无细日触倒，互串流溪水冲走。消防局马上出动搜救，当日暗时8点外，伫溪尾找到女山友的遗体。由下游约6公里处向上搜索，约晚间8点于河道中央发现搁浅溺者。已明显死亡。消防局表示，这爬山队是6个熟悉山友组成，即摆清明节连假要爬玉里山，倒溪山顶中级山，因车山为倒溪爬山口入山，测试攻顶玉里山了后，车国准备为瓦拉米登山口来入山，最后煞伫最后一日出意外。玉山国家公园管理处发现，这几个山友拢无申请入园，目前在调查清楚因的爬山路线。我们现在要厘清它的路线是不是有没有进到我们的生态保护区来？如果你进到我们这个南安瓦拉米步道里面的话，透过嘉兴，我们有一个生态保护区的一个界限。如果你要进到那个区块，你就要办理我们的这个入园证。除了生态保护区爱申请入园，爬玉里山甲倒溪山也爱申请。花莲县消防局初步发现，这爬山队也无申请入山许可，后续会照花莲县登山自治条例移送主管单位裁罚。记者综合报道。美国总统川普新一波的关税政策影响到全球的经济市场，也毋过美国白宫的经济团队是强调讲，4月初9要开始实施的对顶关税绝对袂延期。川普嘛讲，伊的关税手段就亲像食一贴特效的药啊，目前嘛已经有50外个国家向川普来要求谈判，后面嘛将对美国的关税来展开反制。头一波锁定大约9300亿台票的美国商品。美国总统川普就话伫非洲拍完小白球，这趟伫登去华府空军1号专机顶悬表示，伊的对顶关税政策就是一条整顿市场的良药。I don't want anything to go down, but sometimes you have to take medicine to fix something. We have been treated so badly by other countries because we had stupid leadership that allowed this to happen. They took our businesses, they took our money, they took our jobs. 川普的承认，已经用亲戚国家领导人亲身敲电话，希望将对关税政策展开谈判。I've spoken to many countries. They all want to do, just so you understand the power of what I'm doing. Every country is calling and being very solicitous of us. Very, very nice. They're being very nice. 虽然川普的关税大刀已经拍乱全球经济市场，美国顶礼拜连续大崩盘，不过白宫经济团队9月期间轮流在媒体顶悬提政策背书。美国商务部长卢特尼克初六强调，对顶关税初9绝对会如期实施。川普不是咧讲耍笑。白宫国家经济会议主席哈塞特甲财政部长贝森特初六表示。目前已经有50外个国家甲白宫联络，希望针对对顶关税政策展开协商。贝森特强调，川普是不是愿意协商，或者是关税政策是不是永久的性质，拢是由川普家己来决定。Well, I think that's going to be a decision for President Trump, but I can tell you that as only he can do at this moment, he's created maximum leverage for himself. 川普对以色列加扣17%关税。总理纳坦雅胡初次要去白宫，正做这摆关税乱局当中第一回甲川普面对面协商国家领导人。另外，欧盟已经宣布已对美国商品推出保护的措施，总共高达280亿美金，差不多是9300亿个台票。第一波锁定美国肉品、谷物、葡萄酒、木材甲衫。另外，手龙糖、起线、速定器甲卫生纸等日用品，按算4月初9表决。除非15个成员国反对，若通过，按算4月15会生效。1个月了后，还有连续反击的措施。西班牙政府已经宣布差不多5100亿台票来应应美国关税大大冲击。公司新闻警员庆朋友。美国德州年初传出魔癌疫情，2月份有一个囡仔过身，初3又有一个学生囡仔不幸过亡。这波疫情嘛已经造成一个大人甲2个囡仔死亡。对德州传出去魔癌确诊的人数嘛已经超过600例了。一向拢无介相信疫苗卫生部长小罗伯甘乃迪嘛改变态度，强调讲疫苗是对抗魔癌上有效的办法，要求卫生部就要提供相关的协助。
美国德州西部一名8岁查某囡仔因肺感染毛仔引起并发症，车衫不治身亡。正做这波疫情第2名过身的儿童，这波疫情为年初以来已经造成2名学童甲1名大人身亡，超过600人确诊，其中499人位于德州，大多数拢无注过疫苗。And the problem with the measles vaccine is that it's a leaky vaccine. It doesn't provide sterilizing immunity, which means for a large percentage of the people who get that vaccine, it will wane in old age. 对疫苗有怀疑的美国卫生部长小罗伯·甘乃迪起初对疫情处理态度相对消极，也并无积极呼吁父母带囡仔去注疫苗。也毋过连续传出学童过身的消息，予伊改变立场。伊透过社群平台强调预防毛仔上有效的方式，自毛仔、猪头皮甲德国毛仔的 MMR 3合一疫苗，也会接受卫生单位提供防疫协助。小罗伯·甘乃迪进前几日摆对外表示，维他命 A 会当治疗毛仔，予医疗专家纠正，维他命 A 并毋是人人适用。德州拉巴克儿童病院也收治几啊名毛仔病童，后来方诊断出是维他命 A 中毒。The reason it's happening is because we have a large unvaccinated population in West Texas. That this part of Texas had the lowest among the lowest COVID vaccination rates. 爆发毛仔的德州西部地区，因为民众宗教信仰的缘故，拒绝注疫苗，造成疫情真紧摊开。路易斯安那州共和党参议员，当时也是一名医生的卡西迪，过去捌批评小罗伯·甘乃迪对疫苗抱持怀疑，切拉伊透过社群发文强烈建议民众爱注疫苗，因为毛仔无治疗方法，也肯定小罗伯·甘乃迪转向呼吁大众注疫苗。公司新闻刘淑芬编译。来看移民署彰化县的专勤队接到检举，伫埔心乡一间林家厝掠到一间做婚的工厂，嘛查扣价值200万的婚，掠到一个台湾干部甲5个越南的失联移工。查获5名越南籍失联移工及逾期停留外侨，在彰化县埔心乡一处民宅内从事私烟包装与制作。经清点现场有大量香烟及包装盒，均未经政府检验。市值估计于新台币200万元。本案查获的逾期停居留人士，由本队依法代为调查收容，并已通知非法雇主到案说明。彰化县专勤队表示讲，3月甲海巡署到彰化县警察局去抓人，一间林家厝正做是工厂，一个细单的台湾人负责管理哦。现场有越南的失联移工哦，嘛查到2万包粉，是包装做3种无同款的品牌，会照分酒管理法来处罚。再来看国家卫生研究院针对2013年到2016年青少年食毒的资料来分析，共有8成是食 K 他命，发现讲这青少年哦，大部分拢是来自弱势的家庭。伊嘛研究嘛指出讲，若是接受辅导，是当来减少4成3的青少年搁再一遍食毒。这位当上是分段用电子粉的形式流入校园，亲像 K 他命、安非他命，也用各种咖啡包啊、糖啊来包装接近青少年，使人烦恼。国家卫生研究院摕2013年到2016年这4档青少年食毒的资料来研究分析，发现捌使用毒品的高中生有83%是食 K 他命，17%食安非他命，而且4档内有35%会搁去吸毒。可是这群小朋友家里的人毒品使用的比率高达16%。就是说，他可以在外面说啊，像毒品说不，可是回到家里面是有人在使用毒品。研究也显示，这个青少年的家庭环境比一般家庭更较弱势，所以需要社会安全网的协助。因为捌食过毒的青少年，只要有接受政府高风险家庭服务的介入辅导，会减少43%搁再食毒的风险。国家卫生研究院也表示，目前校园反毒品的宣传、预防意识做了袂歹，不过影响青少年食毒的关键因素是家庭支持功能敢有健全。儿少的这个所谓的毒品防治一个非常重要的观念就是呢，它并不是单独只针对毒品做防治就会有效，它是要去处理它所身处的那个不利的环境啊。那这个环境呢，每一步都要尽一点力，
才能够降低它的这个风险。研究团队表示，高风险家庭服务、注意力不足治疗等二呼的措施，这三大关键会当保护青少年莫行歹路。因也建议未来要预防青少年去接触毒品，应该跨领域合作，伫校园和老师建立合作的机制。社会福利团体也应该主动去接触高风险学生的家庭，早期介入教育辅导，做伙降低毒品对青少年的伤害。记者梁家嘅曾俊佑台北报道。来看云林县麦寮乡苦厝的养殖区最近是有业者发现讲有挂麦寮乡公所报调的车，加一寡开过水倒到附近的空地。业者就表示讲，因3月中就有去反映，也毋过到今阁无消无息环保局嘛表示讲，会甲公所做找厂商来说明。这台蓝色的政务车，顶个月18开到麦寮乡苦厝养殖区的空地，互附近养殖户看到业者若想甲废水直接摆伫咧鱼运边仔的空地，而且车身阁挂着麦寮乡公所日用的布条，质疑这的水若是污染，恐惊会致使鱼运的损失。我伫遐看过来，咱一只蓝色的车伫遮毋知创啥，我过来看卖，结果是一只青果车伫遮咧倒废水啊！倒落嘛，毋知啥物水啊！拢为我裤仔底啊，怎啊摄出来啊？有拄时有油啊，有拄时敢若像汽油啊、柴油味足臭的。本地养殖户表示，当时发现了后，就随通报麦寮乡公所、甲云林县环保局，也毋过乡公所讲今年无发包清污相关的工程，也环保局到场无采用化验，嘛互质疑。环保局解释是因为迄个鱼运也无饲鱼，即嘛因要追查相关的人甲车。后续将依照申请人提供影像资料，尽速联系相关单位及查明疑似造成污染车辆所属公司，确认厘清。若查证确有污染属实情事，将依法开罚。因为我饲伫迄边，你有的时候我拢唔知影，我直接去倒这废水，因这废水就渗透伫地下，这其实无好遮地下，我拢抽地下水啊。附近的养殖户也表示，伊的鱼运都伫咧边啊。去年陆续有袂少鱼仔青笑死，质疑是受到污染影响。即马搁较烦恼，若是这个废水有重金属，恐惊会严重影响养殖的环境。也环保局是表示，即马已经通知迄台车辆的公司说明，后续经过调查，若有污染的情形，会依法处罚。公司新闻综合报道。再来看高铁延伸宜兰第2阶段的环境影响评估，3月7号伫宜兰大学办头一场的公听会，也毋过头城甲大溪12个机关团体是认为讲，交通部无提供详细资料，影响是真歹评估。一寡延线民众嘛拢无参加，因呼吁搁再开公听会。宜兰大溪一龙串的太阳庙是在地信仰中心，有200多年的历史，也是一龙景都主要活动场地。这几年才改期完成，不过未来若高铁延伸宜兰动工，地方烦恼可能都爱拆掉。地方都无清楚，这路线。我高铁我无清楚。庙方对实际情形也无清楚，高铁延伸宜兰案已经进入宽频阶段。交通部3月7号伫宜兰大厦办过第1场公听会，不过宜兰大溪12个机关团体认为，交通部目前公布的路线无详细资讯，无法度知影什么人会受影响，而且沿线居民无参加，所以联名申请呼吁加开公听会，甲民众对会避免日后抗争。10几公里可能会造成农地的破碎，农路的变化。从进入平原以后的路廊这一段，却是很少，也连真正的利害关系人、真正的当地的居民，他们也都很不清楚路线到底是怎么跑的。高铁延伸宜兰监督人员将交通部初步设出路线套回伫卫星影像，发现除了大溪一龙串头城2城福兴里、宜兰市黎明里等拢受路线影响，恐惊爱土地征收甲铁路建筑这问题，还有路线两边的禁区范围，正做白川，不过这影响甲对周边环境的冲击，伫空电会顶悬完全无达入评估。当然，我们尊重地方居民的意见那可以跟铁道局来表达。地方联名陈情书今仔日就会交予交通部。县政府表示，交通部铁道局伫会议公听会进前，拢通知各乡镇公所、代表会甲村里办公处，地方有其他意见，县政府会尊重佮协助，转达予铁道局，希望因妥善处理。公司新闻宜兰报道。
来看高雄南马溪骹球场，本地明仔载要办2025年的国际女子骹球摇车赛，台湾队要对战纽西兰。不过纽西兰是认为场地安全有问题，拒绝出赛。骹球协会嘛表示讲，经过沟通，来提出改善的办法。不过纽西兰队嘛是无法度接受，是真遗憾哦，会来办理退票。顶头出现一块宝贵草地，中华女子骹球队和纽西兰的国际邀请赛，本地车杯要伫咧高雄南马溪骹球场举办，却因为纽西兰队勘察场地了后，认为无够安全，决定无要参加。草皮是我们都有一直在这么做，然后我也有看到他们人，我只能这样子讲，怎么样，我也不知道。2022年11月启用高雄南马溪骹球场，工作人员表示，草场拢有定期的整理。不过骹球协会真正的秘书长表示，球场的平整度和草啊砍无够密，真有可能是过度使用也未恢复，认为是骹球协会过失。你2月份就知道要办比赛，这中间其实你在对场地的养护要求上，其实足协是有这部分的专业跟责任在的。他一直到3月下旬都还让男足在上面练球，场地被破坏以后，他又没有要求场地的管理单位去做符合国际赛规格的保养。真无简单，伫国内举办友谊赛，却因为场地安全纪录来取消，引起外界质疑。事实上，国内符合国际比赛标准场地，敢若国家体育场、台北电竞场。不过，这两个场地同工早起已经有活动，骹球协会则去直接由民间业者营运的南马溪骹球场。男子足球场目前委由博文健康公司营运管理。平时即举办多场台湾少年足球指标赛事，对于本次赛事也给予最大的支持，配合足协进行场地改善。中华骹球协会强调，和纽西兰队场地单位勘察几落届也提出顶埔草场等建议，场地单位也伫咧清明年假赶紧甲做起来。不过纽西兰队评估了后，也是决定无要参加，有买票民众也拢会退票。公司新闻综合报道。今仔是台北市推动新生临生年的头一日，只要摕台北市学生证，就使去通路领豆奶，也是牛奶哦。学生佮家长拢讲，安尼是真方便。姐，我要换牛奶。国校的学生趁台北市新生临青奶政策实施的第一天，欢喜来到超商换免钱的豆奶、牛奶。目前这个政策，敢若台北市学生会当使用，只要摕到数位学生证，也是幼儿数位卡证，每礼拜拢会当领一届的豆奶，也是牛奶。台北市政府提起，国校是4月初7、8、1开始实施，幼稚园是后礼拜4月14开始实施。上完课又要再去安亲班，然后要提一大袋的东西，可能就比较没有那么好。便利商店的话，可能比较轻便，然后也比较方便。益美有推出一些就是那种没有乳糖的，比较不会让小朋友拉肚子啊这种，就变成说它的选择变多。比起学校单一品牌的保酒乳，我觉得现在这样的政策是比较好的。台北市政府表示，目前配合的超商是全台6大通路，包括4间超商，各有专联、美联社，而且全台湾的门市都会当领，并无限制领的管区。学童或者是家长，那可以到全台4300间任意间的全家便利商店选取想要兑换的商品，那凭着学生证来去做兑换。台北市政府表示，这个政策伫咧歇寒歇热会暂停，而且嘛提醒学生甲家长一定要照礼拜去领，时间过无领就袂当补领。台北市政府希望透过国内的通路合作，解决进前青奶保存运送的问题，也确保学生囡仔营养和健康。记者陈阿选、柯敏哲台北报道。今年高雄大树的奶汁本地花开了真侪，佮真水。也毋过最近少年帅的冷气团和一寡奶汁花拢燃了，条果率恐惊是剩无到2成。今仔日欢迎个农业部是去大树勘察，高雄市农业局嘛表示讲，会来协助大树甲基山的农民来提报财损的补助。我随便摸一下就全部掉光光了。打野，弄打野。日尾甲来会看的官员，树比树顶的奶枝花，大把花拢像安尼打连，轻轻啊摸到就随手去落落来。顶个月原地农民拢叫是讲，今年花开遮水，会当有好收成。想袂到天公伯也无配合，天气连咪寒连咪热。第一帮补花人花落摆，农民预估今年的玉荷包受损将近8成。开花率100%，逐档开。那下我个人这嘛就今年安尼。啊，你安尼已经过咧？啊，调过歹啊，就是进来看要补助，就是因为大家调摆，毋是我歹呢，大家拢歹啊。
啊，你雕个剩几声？他的两声瓦啦。无火咧开的时阵，拄啊好拄着低温，佮拄着雨水，还会造成讲今年安尼看起来普遍就是火介济，雕个介少。高雄内市的栽种面积有3000多公顷，其中玉荷包有2000多公顷。农民讲，伊的玉荷包有3甲外地，今年可能收无到2成，损失偌济也无法度估计。不过无带肥料、人工在内，干那成本都要560万。高雄市农业局强调，目前了解的受损状况，普遍拢有达到补助标准，会赶紧协助农民申请补助。先来看，咱种主要送去是大树，啊，甲咱这个基山家，现在是看是用损害到一定的程度啦。但是这个部分我们还正是一个会看的程序。完成之后、完备之后，我们会尽快来处理，赶快报到部里面去做公告。现场会勘的时阵，立委也要求相关局处要加快勘查的速度。农业局也强调，农民会当先将受损的状况拢翕相记录落来，提供给勘查的人员，安尼就当进行后续的修正动作。记者柯家祖、焦阳、高雄场报道。文化部台语家庭的计划望讲鼓励大家伫生活中来讲母语，也毋过有家长表示讲，伫华语社会要坚持正做台语家庭是无介简单哦。即马透过计划支持，望愈侪幼稚做伙来加入。过道的新北市天气淡薄仔小热，有一阵亲子美伫公园的树影下骹唱台语歌谣。因是在地母语共学团，逐礼拜拢会举办聚会，互囡仔有台语伴。这个团体有一个新加入的妈妈吴焕婷，这是伊第3摆带家己一岁外囡仔来共学团。伊本身也伫今年初申請加做台語學習家庭。自細漢伊即馬啥物攏毋知影的時陣，就互伊講台語。想講安尼，伊以後去外口，若是講華語嘛無要緊，但是伊至少愛佇咧厝誒，甲咱爸爸媽媽是甲伊誒阿祖講話，攏愛會當講，會當溝通安尼。吳焕婷希望透過台語學習家庭計劃，為囡仔細漢就營造台語環境，佇厝內通規家伙仔攏講台語，成做一個台語家庭。不過台語學習家庭的類型也真多元，親像李明山厝內只有伊，甲尾2歲的囡仔在會曉講台語，因翁只會曉華語。李明山也有去申請台語學習家庭計劃，不過成員只有伊甲囡仔。其實我平常和親戚朋友較無在講台語，攏是講華語。對，平常佇厝裡和阮翁和因爸爸其實嘛是講華語。文化部佇舊年底推出母語家庭計劃，參加活動提點數就會當換獎勵金。李明山表示，台語家庭計劃雖然只有伊甲囡仔參加，因翁袂曉台語，但是3不5時也會帶因翁對咧參加集點活動，互因翁也漸漸開始接觸台語。也要參加活動愛集點，啊，毋過我無法度。拿工價跟拿聽課，所以有時陣我會甲阮翁帶去鬥相共，就比較就是鬥顧好鬥顧囡仔。啊，伊鬥顧囡仔時陣有時陣加減會聽，加減毋聽，所以即馬就是講，雖然講伊袂曉講台語，啊，毋對伊加減配合。透過參與台語學習家庭計劃，李明山因翁為完全袂曉台語，到即馬會加減聽、加減講。吳焕婷也講，這個計劃互伊知影愈濟通上台語課、找台語伴的所在，對家己執行台語家庭來講是真有幫助。記者郭碧君、林玉凱新北報道。來看台南市三上的花園水道博物館哦，風景真水。佇清明連假，閣有辦親子的台語活動，設計鬥陣洗水道頂5個關卡，互大人囡仔哪怕通關，哪學台語，大家是攏算甲真趣味。一張地點簽，佮抽台語動詞甲名詞的任務卡，民眾就愛去頭腦想看覓要安怎甲鬥做一句話。雄雄要講，有人小可頓地，冇人隨想出來。連續4天，台南三上花園水道博物館辦鬥陣洗水道台語活動，因設計5項台語趣味的遊戲，佮頭擺結合在地文化，互大家透過台語來認捌地方特色。參加的大人囡仔攏講，用安尼方式學了較條白。較無定理用的，就是琉球熊，足沒啥好講。沒啥好講。像是在地的文化推廣啊，是我們另外有設置跟地方合作的台語關卡。如果你只要集完4個關卡，就可以另外換一份好吃的魚拓燒跟限量的禮物，一起挑戰台語。做伙學台語。這項活動有正夠叻，若透過遊戲來學台語，完成任務也會使申請文化部培育台語家庭計劃點數。
现场就不少家庭带囡仔来参加扣点数，这回官方嘛加倍规划模拟体验大自然的活动，邀请游客实际参与，要求要安怎采蜜、制蜜，囡仔嘛穿装备落去摇蜜，体验生态趣味。其实蜜蜂其实是温和的，你就是轻轻的，就是它在取出那个蜂巢的时候，你就轻轻刮痧拍出来，就是把那个采出来，然后去摇蜜。你加完了，还阁将伊的过滤，咱等下加出来是所成的蜂蜜，但是含水量有可能较悬20%。咱还阁经过去互公司落去甲咱浓缩、低温浓缩咱的蜂蜜，低于20%的水分，咱到倒头去保存。台语家庭计划第2期即阵伫4月初1起过，会持续到12月底。山上花园水稻博物馆表示，因未来有规划办更加多元化的保育活动，互囡仔伫生活中自然使用台语。记者李淑台南采访报道。今仔明仔2日咯，落下小热咯，大部分嘛总是侪份好天的天气，也毋过早暗的温差会较大。加拿东部地区、佮有北部地区甲恒春半岛哦，会落淡薄仔雨，尤其是西部的山区哦，过昼嘛有可能会落西北雨。下半部的天气，咱来看各县市详细资料。北部地区上低22度，上悬27度。中部地区上低24度，上悬28度；南部地区上低24度，上悬29度；东部地区上低21度，上悬26度；外岛地区上低17度，上悬26度。再来看未来3天的天气。感谢观众朋友收看《公视台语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明仔载下晡3点，咱再会。千万人的公司戏剧，火神的目屎，故事将唱改编做音乐剧，打造